宇宙中旅行，拥有最无敌的精灵，机械都是最高水平。我们在飞船上穿行，拥有最强大的实力，我们是银河第一名。我们寻找新的精灵，据说这样就能出名。我们创造新的传奇。用热血写下我们骄傲，小人物永不老，神兽永不倒。这里是传奇的32号。用热血写下我们骄傲，小人物永不老，神兽永不倒。这里是传奇的32号。我们在宇宙中旅行，拥有最无敌的精灵，机械都是最高水平。我们在飞船上穿行，拥有最强大的实力，我们是银河第一名。我们寻找新的精灵，我们创造新的传奇。用热血写下我们骄傲，小人物永不老，神兽永不倒。这里是传奇的32号。用热血写下我们骄傲。